送陈章甫，作者李琦。四月南风大麦黄，枣花未落同叶长。青山朝别暮还见，司马出门思旧乡。陈侯立身何坦荡，鸠虚虎眉人大赏。腹中祖书一万卷，不肯低头再草莽。东门沽酒饮我朝，心清万事如鸿毛。醉卧不知白日暮，有时空望孤云高。长河浪头连天黑，金历停舟渡不得。郑国游人未及家，洛阳行止空叹息。闻道故人相似多，罢官昨日今如何。作者简介：李琦，赵郡人，开元23年进士及第，任新乡尉，后辞官归东川。其诗以边塞诗著称，可与高适、岑参、王昌龄等相结行，在唐代诗坛地位颇高。